不过我不希望大部分人知道，因为这样子维修才会。iPhone 15镜头有灰尘，到底是不是通病啊？会不会对我拍照有什么影响？其实这看人使用的这个问题，我们在1年内，我们销售倒是有很多人去反映，它的确是蛮常见的问题。不过跟我们使用的习惯倒是有很多，但是其实路程大部分不会对拍摄有什么问题，除非它的灰尘是不打壳。没有，这是开玩笑的。那这要怎么解决啊？有一个算偏方，小偏方，其实你只要准备一条橡皮筋，就这样稍微这样子弹，其实就可以把它的尘把它弹掉。那这样子其实就不用去花很多的费用去修它。不过我不希望大部分人知道，因为这样子维修才会赚钱。如果我们买完之后发现它本身就有路程的话，一定要跟我们的门市人员及时直接做反应。来马尼知识教会你，马尼通讯。